蜗牛探西游第12147，文牵着蜗牛散步，菩提祖师是西游中最神秘的大神之一，他的本领深不可测，有人说他是如来变的，有人说他是太上老君变的，还有人说他就是他，是不一样的烟火。孙悟空在菩提祖师处待了10年，但前7年都干的是扫地劈柴挑水，面朝烂桃山，春不暖花不开，但7年熬过之后，他终于迎来曙光。菩提拿出一本课程表让他自选学习菜单，但他死脑筋，非长生不老不学。菩提祖师于是拿出一把尺子，在他喉脑上敲了3下，如果换着我们肯定一脸懵逼，但猴子很快明白其中答案，于是半夜3更学周扒皮到了老祖床前，于是老祖终于交给了他长生不老之术。然而幸福来得突然，去得也快，在他一天中午同师兄弟切磋技艺时，仅仅变了一棵松树，就被菩提祖师以扰乱课堂秩序为由把他逐出了师门，并且走的时候还如此威胁他，你这举定生不良，凭你怎么惹过行凶，却不许说是我的徒弟，你说出半个字来，我就知止，把你这猢狲剥皮挫骨，将神魂贬在九幽之处，教你万劫不得翻身。孙悟空一听，妈妈呀，这么狠，我还是赶紧走吧。我们都以为孙悟空肯定要听从菩提祖师的叮嘱，从此不泄露师父半点行踪，结果没想到他从五行山下出来之后，遇到第一个像样的妖怪，就把菩提的行踪露了个底朝天。他这样对黑熊精说，灵台山上采药鸟，那山有个老仙长，寿年108000狗，老孙拜他为师父，指我长生路一条，他说身内有丹药，外边采取绑徒劳，得传大品天仙诀，这还不叫泄露信息，就差点提菩提祖师的名字。如果黑熊精稍留点意，随便一查就知道他的师父是什么的干活。幸亏黑熊精并不想知道他的师父是谁，对灵台山在哪里也不感兴趣，而是嘲笑他道，你原来是那闹天宫的弼马温吗？但是黑熊精后来被观音收为守山大神，不可能不告诉观音事情，也就是说观音肯定从大嘴猴中了解到了菩提的行踪。可奇怪的是，菩提祖师并没出现来孙悟空贬在九幽之处，而孙悟空在今后的取经路上更是无所顾忌的不断泄露菩提祖师的行踪。孙悟空为何这么大胆呢？因为在花果山的有件事让他明白了一个道理，菩提祖师在神通广大，有件事也是做不到的，那就是把他贬到九幽之处。什么是九幽之处呢？其实是与九重天相对应，指的是18层地狱还要深的地方，在这里人的灵魂将永远被镇压，无论天地间经过多少劫都不可能赦免轮回投胎。但是孙悟空在花果山被2个鬼差勾魂拉到地府的时候，从生死簿上他才发现菩提祖师教他的长生不老术竟然是假的，也就是说菩提祖师根本没本事指挥地府，竟然连他的名字也没从生死簿上划掉，让他342岁就挂了。如果不是他捆在过的硬拉到这个地方，就再也回不到了阳世。这件事让孙悟空对菩提祖师的信任降到了最低点，特别是他被压在五行山下之后，菩提祖师也根本没出现过或者没管他，他对师父出山更加怀疑，也就是说无论如何泄露师父行踪他都是不会出现的，因此一是再为失望，二是想逼师父现身，所以孙悟空不断的泄露菩提祖师行踪，最后的结果果然同他想的一样，无论他说什么师父都像从三界中消失了一样再也没出现过。